在天元围棋频道微信号围棋天元。好，欢迎回来。我们下面接下来为您挑选的这盘棋谱呢，也是2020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总决赛第一回合的其中一盘棋，是由山东队的伊林涛八段对阵江西队的许家阳许家阳八段。好，我们先去看一下对他们两位棋手的赛前采访。确实之前是肯定是没有想到今天这个对阵是这样的情况，就让我猜十字我也猜不出来，因为我以为我如果要再跟申真旭下的话，我估计就是主将台上跟申真旭下。我然后后来一看怎么又是那个在很意外啊。确实是可能申真旭这两天他不是下了三盘吗，可能觉得他比较累，想让他，我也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想，反正是很巧又对上他了，跟申真旭下两盘。申真旭确实很强。这两盘棋确实感觉都很难下，但是第一盘的话可能我下的稍微好一些，或者说我可能这个局势我还比较会下一点，然后第一盘总体来讲还是我优势的时候，就是我还不错的时候比较多，但是今天这盘就是我大部分的时间应该都是比较不利的。因为开始我就感觉我这棋下了一会儿，我就感觉这棋不太对，但是我也不知道该怎么下，然后好像越下越不对，后来一看胜率中间它已经95，我应该是今天这盘应该说是对手发挥明显比我更好了，上一盘可能是我发挥的还不错，今天一人赢了一盘，从内容上来说也是比较合理的。不过也确实感觉到申真旭的实力确实是很强，我因为这两盘我都是直白棋嘛，我感觉我直白比直黑强不少，但是两盘都直白感觉也没有什么优势可言，所以申真旭的实力可能还是比我强一点稍微。我今天这盘输了也没什么话说，确实实力的问题。昨天3-1嘛，因为必须要主将赢，然后我们再赢两盘，当时觉得这个任务基本是不可能完成的，然后就放平心态，就先把自己这盘拼下来，就这样想。然后四川队主要太强了，我觉得没想到他们老朴没顶住关键时刻。常规赛我们是来这成都的第一场就输给0-4输给那个山东队，但是这个已经过去了，这个总决赛来讲我觉得我们如果能充分发挥出自己的实力的话，我还是对我们队很有信心。我们郭老师虽然这次状态不是很好，但是这关键场次今天也发挥了定海神针的作用，然后我们外援那个状态非常好，这次基本没怎么输过感觉今年。今年我们能走这么远，我觉得是这个边下一的这个功劳应该是最大的。那既然已经进了决赛了，那还是脚踏实地吧，下好每一步棋吧。就今天对手实力非常强劲，刚把小生给斩了，那就一步一步拼吧，以一个下手的姿态去拼。对伊林涛觉得就是快棋我下的少一点，然后怎么说呢，因为正好能休息一下，这最近下的比较累啊，最近这几盘。我之前和他下的应该不多，围甲还有别的比赛可能下过2-3盘，我估计啊记不清了，3-4盘，应该赢输也差不多吧我觉得。然后明天这个系列赛来说，我觉得我们跟山东队因为已经走到决赛都很不容易嘛，我觉得我们实力应该是比较接近的，应该是胜负也是谁赢都有可能，大概是可能50-50吧。江西队希望能对我们那个宽容一点，别太狠，就是还是我个人的话，我希望能发挥出比之前好一点的成绩吧。我觉得我们充分发挥出自己的实力的话，我还是对我们队很有信心的，当然对手也很强。进了总决赛就是希望能不留下遗憾吧。
这个听着说的都挺保守的感觉，棋手大部分都比较谦虚。是的，伊林涛的还确实是经常下快棋的，而许家阳感觉快棋下的少一些。对，伊林涛刚才说是以下手的姿态来拼搏。其实伊林涛的快棋也挺强的。对，许家阳说这个常规赛的时候就0-10输给山东队。刚才我们讲那盘棋呢，也是范廷宇战胜了那个状态很火热的卞相宜。是的。这位就是伊林涛。对，伊林涛。这许家阳。两个都是我们就是年轻的新秀里面还是实力是非常强劲的两位棋手，年轻棋手。是的。这个是党逸飞。党逸飞这次状态也很火热呀。可惜那个在关键时刻他赢了没有用。这真的很遗憾，确实主要是朴廷桓昨天输了哈。今天是他们三四名。对，成都是跟苏泊尔杭州争三四名。对，我们因为围甲这个前六名的奖金都是不一样的。对，所以这三四和五六都得决一下。而且还关系到可能明年的那个排位。谢科对廖元赫，这也是非常年轻的两位小将。谢科是在1月份应该会要出战那个应氏杯的半决赛。所以他这次呢就是特别想那个当主将来锻炼锻炼。是这样。古林毅。可是他好不容易上一轮当了主将就输给了顾子豪。这关键时候的场次，这主将必须得顶住压力。就像今天下完了，明天山东和江西的主将那可是压力山大呀。对对对，一盘棋顶两。对啊。哎呦，我看见古力上场了。应该是重庆队，应该是下五六名吧，应该是。对，今天是古力上了，我看到了。这因为之前他这个在季后赛和常规赛几乎是一轮没有上。然后都是在他是教练兼队员，然后就是排名布阵归他。每天在赛场上那个巡场，看看自己的队员下的怎么样。你看五六名关系也不太大。上去下一下是吧？对对对。正好他们也在成都有一个列位行杯嘛，那个对对对，他昨天还战胜了日本的那个河野绫。今天我还看到武功老师下了一个点33，他们说武功老师也被 AI 给毒害了呀。这个宇宙流不好下了。李轩豪，这是成都队的。李轩豪是重庆队。是重庆队。对，重庆队。是。陈贤。重庆今天对江苏是吧？对。对。李轩豪也是我们中国棋界有名的帅哥。对对。今天看到古力对黄云松。终于上去练练手。明天还要对韩国的。应该是尹俊相他的那位平杯。尹俊相啊。叫他好像叫他尹仲权还是什么来着。好久没看见古力征战在围甲赛场上。对。这是感到感慨万千啊，这个。我记得围甲赛场今年应该年龄最大的是胡耀宇。胡耀宇，对。胡耀宇是应该是82年的。古力比他小一岁，83年。对，已经很不容易了。很不容易。去下棋因为确实很累，这棋如果说真的是从头下到尾的话，我觉得这绝对是需要体力。对对对，他们胡耀宇基本上就是从头到尾。但是他身体太好了。他们队也是艰难的保级了。对，是非常的不错。好歹保级了。不容易。好，那我们下面来看棋吧。这盘棋是许家阳执黑。许家阳是他
反正都一样，他下了这个星，然后黑棋下了这个星，下了对角布局，现在比较少见一点，看起来，然后手脚大飞手脚，小飞手脚，这个对角星好像还是比较，不是说没有啊，还是还是比较少哈、啊。是的，是的。这个意思就是说都不点三三了是吧，集体不点三三、哎、一人守个角、大家都不点了，就星位反正这个小飞也是算是一个守角嘛，各守两个角，看点三三看烦了挂角挂那边挂这个、挂这边，然后一间家，这个顺序好像很有意思，这个次序他不是挂完了守的、对对对对对，他是守完了，他守完了然后他挂了一个被一间架的，这个是，这个现在这个棋真的是很有意思，再挂这个，哎，再来他还来一间架吗不假了，我靠上来、这不靠是在这个大飞是 AI 的 常用手法，对，接下来要继续走的话就应该是要挂这样，是断一个，断也行，断我就挂呗，然后就打掉，对，基本上就走一个简单的定型就行，他靠完了他又不走了，下的可有意思了，在这儿一间家，两边都一间家，这个是保留一下，对，保留这个我觉得可能也是一种尝试吧，你要说这个具体为什么有什么道理，我其实反正我是说不出来有什么道理为什么要先靠一下，我真的说不出来，靠一个呢是这样的，就黑棋除了搬这个呢也有搬这个也有长的，是这样几种应法吧，大致上是这三种应法，靠这搬这个的话一般白棋都是进角的，搬角然后断打粘上形成一个就是那个变化吧，反正有这样，他走这个的时候呢黑棋白棋也有可能单断，白棋还有断，也有可能单 断角的时候也有可能搬外面，他就有这两种选择，不，邱老师的意思我明白，就是说先看看你的应手，对，将来说他也许他就会有可能有别的变化，但是这好像我觉得还是这个还是关联性也不是那么强，反正你要说必然性那肯定不是，不能说只好吧，是一种算是一种去向吧，好吧，加一个，然后黑棋就胡打掉了，他倒是下得很厚重，这个我觉得这个从心情上的一种心情吧，这个肯定不会坏，至少是这白棋这步棋还是有所损失的，虽然黑棋在这花了一手棋，然后尖顶了，长跳下跳，黑棋小飞，黑棋小尖，尖这个这尖完了是打算靠吗？这有明显是有靠的手段，两个靠的手段打算靠，那白棋就搬粘了，白棋搬黑棋也可以靠啊，单靠是吧，你只能冲，大概就靠哪边啊？应该都差不多吧，你也只能冲呗。大概就是这样了。无所谓吧，就先搬一下。要不要跳出来吗？作战？不，原来是不跳。要跳出来。我以为你会跳出来的。跳出来，那白棋这两个子肯定得跑，那不跑肯定不是棋啊。对，这样就形成一个战斗，对，是的，形成一个战斗，这还是早得很，对，这地方白棋正常还是要硬的，因为黑棋有这样的手段嘛，白棋实战还是搬这个，对，他是搬的，黑棋搬了一下，下得很出乎意料的感觉，黑棋就是直接走这边了，对，是的，那将来反正还是有这个手段，然后白棋追跳一个，但现在肯定不行了，现在因为被白棋压几个，黑棋这团有点受孤啊，对，他是从外面挂过来这边，这样的话下面就不一样了，下面他比如说他有这样再靠的话就不同了，没有，他手段他有的这个子后他不是挡的，他是爬回来，也是个先手，
那这样白棋就肯定不行。对，所以白棋基本上还是需要硬一手的，这地方靠下来还是很严的。废了一个，再跳出来。哦，对，跳了一个。感觉怎么样？我觉得双方也没有下什么特别奇怪的招法啊，都差不多，对，应该都差不多。嗯，现在呢就是说黑棋这个角当然是很实在了，对，然后呢白棋这边有一块角地，那这两块到底是谁更苦一点呢？现在还不好说，因为白棋也挺薄的，黑棋这边厚以后，黑棋至少这边还有后路。对，是的。但是呢你也得小心被白棋一旦把你封锁住，让你要从二路跳过，那可能就会有点痛苦了啊。所以他要抢这个头，抢这个头，这个头很重要。我们想谁能把这个头给争过来，还是很关键。对对对。他如果能回补被人家拐过来，那黑棋肯定很高兴。这个地方其实白棋并没有那么厚。对，是的。不行啊，白棋得贴呀。就是邱老师要争头嘛，要争头，那也要争头是吧？要争头，这个头谁也不能退缩，要退缩。哎呦，这个应该是一个先手了，这个、马上要断了，白棋只能接住吧，正常，补一下。对他接了一个，哎，这乍一看，第一感看上去好像白棋还蛮危险的，好像这两个棋精是不是进去了？好像。进去应该还不至于吧，他拐一手就拐一个，拐一个那就长拐一个。比如说你拐一个好像算是个形状哈，拐这个。对，那就是靠这个。对，找错。就这么做活吧。如果不拐，你是打算从这儿？不管你也没什么特别好的棋下，那我就这儿走一个，走一个好像也很奇怪，也很无聊，对，也很奇怪，看起来，不清楚，白棋会不会这往这儿跳一个？对，要跳一个是吧？对，差不多吧，反正我们还可以就是往下面去做活。但是因为感觉上质感上这两个如果要弃掉的话，除非他在别的地方能得到一些补偿，对吧？不然的话，就白死肯定是太大了，不能接受的。他下的一副很灵活的样子，下的这个，就准备弃了，准备掉，是不是太大了？那他这两个就准备不要了。对，不要他，哎，刚说不要完了，这脚上他还得掏呢。因为他往这走的话，这边可能就不存在，他还可以爬这个。是，你如果说走这样状态紧的话，脚上这个托可能手感就没有那么严厉了。稍稍似乎有点变调啊，这白棋。对。走完后再托这个。再断这个，就是脚。对，它就是这样的，好长。我不觉得这里面有很大的手段呢。好像感觉从这边来，从这边，是啊，从这边来，有点辛苦。对，从这儿来。走这个，然后贴。这个地方能有什么棋吗？这个是先手，这个先手，对吧？跳一个，我得应一个，是吧？就是说他得靠这个扳。我觉得好像这里有点。就比如说这扳下不动，接上。那反正白棋就是收获一点，至少他现在怎么贴下来，这个问题应该也不大了。我觉得刚才这边的下法好像不太对，觉得哪方不太对？白棋吗？白棋不太对，我感觉。为什么？这个头被人家藏到这里，即使如果像刚才这样活棋的话，也觉得不好，所以是吧？我觉得这个被他跳下来好像也不太舒服。跳，邱老师是进攻型。
但不知道他什么地方下的不对，这好像被人家靠一个就已经不，但是可见这个跳完这个靠一个相似于不好棋啊，就好像这个头就是被人家争过去，这个争过去还是很大呀，就学的。不这样，现在就是这个两颗死了，然后白棋虽然这个能破掉点或者把两颗死了，但是大问题。但是在黑棋这边相当于这被人家一长啊，基本就是先手也是嗯。那就是白棋肯定是出问题了，前面下的收获并不大，反正是。不，看起来下的挺正常的。对啊，好像没什么问题，但是怎么好像被他两下进去了之后，不知道刚才白棋如果火这两个子的话会怎么样？会不会比这样至少会好一些啊？贴这个，想看看他是怎么下的，配起断，对，配起要下断，然后贴下去，靠一个，这边像是，这样他再加，哦，这配起下的还挺，脚，他可以贴下来啊，你不能走这个，走这个就应该白的就不行了，哦。那太难受了吧，这个下的只能拐这个了。它是贴的，它是这样贴，它紧它一起，但是脚上以后还面临收气的问题。依然这边还有收气，还要收气，就加一个吧。那这边反正都先锁，对、这边挖断好像也不成立了，就有点惨看起来。他现在他可以不着急走，对对，先不走了。如果是这样的话，因为这边白棋有各种先手，那黑棋可能就藏一下。对对啊，对吧？嗯，就藏一个先手，白棋把它做成这样，应该是。确实，好像显示这个时候黑棋胜率已经高很多了啊，有80多了。哦，那白棋这边就是对，好像不知道，我看看它前面是什么地方。那应该是这地方作战是白棋吃亏了。他还得这么来，两边就被便宜啊。他好像尖冲这个的时候显示是黑棋是55%左右。那还差不多。差的不太多呀。那还差不多，差不多。差的不太多，但是这越进行下去就越远了，好像。越来越远了。越来越远。对。他是这样。先手藏一下，对，藏一个，然后他加下来，就是这边跳完以后，这个先手，如果说这边有先手的话，那基本上这边联络就没有问题，白棋连这个先手都没有了，那就会有点痛苦了。对呀、啊，白棋本来如果这边有先手，那还好一些。是，这个脚上以后收气是什么？就是，然后团打。打他是不是有可能要一路做劫？还有可能粘上被一扳就死得很干净，这样，然后再弯一个，弯他就收气呗。对啊，然后差一气，差的也不多，倒是扳一个。大吃。对，大吃，那他可以先拐在这里。先吃到这里。先吃这，那你被我提掉了？提掉就提掉嘛，我管。哦，是这样是吧？你要收气的话，就正常是这样。哦。你提这个，我打这个。你想杀、这个、你想杀我还得这样，那我就是的，我黑棋很厚啊，因为将来这个打这个先手啊，那现在不能打。有可能还往外收。就是看情况。如果你这边有子儿，那我肯定要先打一下，免得被挖断了。就将来如果能走成这样，那不一定能走成，白棋可以脱先啊，对。就将来如果走成这样呢，白棋还是挺痛苦的，黑棋很厚，那么这边就会这块白棋就会有点薄。对，它是比如说它是攻刺一下，比如说上面远一点之类的这种地方过来，对，攻过来，那这边有点子儿的话，挺难受，这白棋下的，对对，会有点难受，或者什么靠一个这样的手段。那黑棋还是挺厚的，外面都收紧了。如果是看成这样的话，就非常厚了。但是在展期，白棋肯定是不会理他的，这个太小了。
看，它是这样的，下沉这样，然后长了一个挡跳，然后黑棋做了什么？我看，黑棋长，它挡下去，嗯，然后它那边挡了一下之后，跳了一下吧。哦，我看到先加了这个，加一个，嗯嗯，然后白棋是脱先了，白棋跳了一个，啊、哦，黑棋脚上跳了一个，跟他交换，然后再回到这。嗯，这是先手，白棋跳一个，跳一个让他难受一下是吗？没有，就将来是这边有一个拐，有个虎。啊、哦，就能难连回去。对对对，有一个这样的手段，嗯、但是拐他白黑棋要走这边。然后就是暂时拐不到。我看这个也要几段是吗？对啊，反正都连不回去。哎，之前找个机会先拐着一下，拐不着是吗？这下是吧？对啊，如果早上下成这样的话，白棋能交换到这个，那就便宜多了。嗯、这边还有各种打吃。这要能连回去还是很重要。连回去这边就各种。这先把这下卖掉。卖完后你还得往外、啊、往外跑。啊、嗯，这很重要。嗯，但是现在走不到了。嗯。然后白棋上靠。嗯。对对对，他应该是争夺这个拐出来的这个，对，最好能拐着一下，这个、然后把这两个子连回去。对对对。嗯，冲挡住。哦，那肯定要断了，哦、你都不断冲了就没有意义了。白棋这一个，那这样只能结束。想着打吃。弃掉，黑棋就如果把这三个吃了，这个手段就不复存在啊！我还以为他是，结果发现他打完了是跳出来的，跳出来只是想让你吃难受一点嘛。嗯嗯，你要说正常，你说这么虎当然就没问题。嗯，只不过肯定是要搅点事儿。嗯，这个好像这样吃也吃不出手啊，这外面被打吃呀。嗯，估计也不太会那样吃。他是，哦，他拐了一下，就像是打将，这本来就快棋，这脚上的将倒是有很多很多，他是加了一个，哦，加在这儿的，加一个是准备走一个调子是吧？就是你要走这边，我就把你盖死；你要走这边，我就要断这个。嗯、对，是的，是这意思。啊，这边就不要了。啊，形成一个转换啊，这黑棋这个倒是也挺好。嗯，拐一个。那还是再贴，这不能被加。嗯，对，贴了一个，然后白棋是扳，哇塞，很强硬的。强硬，对啊，扳它可以冲。就先把这棋筋冲死呗。啊，那就只能这样了。对，拐了一个，冲。然后形成一个转换。是的，然后就打掉了。我是打的那么着急？估计是不是读秒的关系？下面再补一手。嗯，黑棋吃的木还挺大的。这样黑棋还挺实在的。是的，我白棋虽然是踢了两颗子，但还比较干的。嗯嗯，这就是吃的木好扎实。对对对。嗯。反正他这个打谁是先手。嗯。然后这就拐一个，这肯定也是先手。嗯。不走的话，他可以先叫吃就死了。嗯嗯，就是他如果说这边一旦有子的情况下，黑棋只能用这个，然后打一个就先手。对，然后再把它连回来。他能连上。嗯，反正只要能保证连上就行。对对，因为黑棋白棋踢了两个后，现在黑棋这个地方的联络是还是要稍微注意一点。小飞，白棋靠住，然后盯一个。走了一个，好结实啊，补的，挺大的，反正，嗯，至少你不走他这一挖，你这只能吃掉了，吃掉一串，是的，嗯嗯，这个就是很厚实了。对，现在看起来外面也不是很大，反正这地方都是头都露着，你这底下也围不了多少。嗯，那黑棋的目数应该还不错。我也觉得是。打吃。嗯，打了一下，接上。
现在全盘最大的恐怕也只能往这边走了，但没别的地方可以下，没有别的地方下，别的地方下不出目了。对对对，这个大不大？这个也挺大的，但是是个后手。接下来可以把它收着，对，把它收着、但是这个木薯也不小，这纯木薯了。它下的就是这个。好像还是拆边最大。搬起来，这个要走，不然被白棋子一跳，这好点。对，搬的。白棋看看也下不出什么木，好像只有干巴巴的围两下。干巴巴的围，这也没有办法。抢了一个很大的大官司，难怪他刚才虎一个。这个，他这个有先手味道，那白棋可以走这边。哦，那这个也很大呀，别吃了。你吃了我把你挖死了。哦，你走那个。别说走一个。那就算了，我就补一个吧。这补哪儿？你反正得先，如果说走成这样，你还得打掉吧。这样你是个先手。那我就顺便就把这个给补掉嘛。应该是走成这样。我觉得这确实官子也挺大，如果是被白棋跳一个的话，脚上还有点不清楚。跳个我肯定得硬啊。打住是吧？就算跳个，就算你先手嘛。就是这样的一个官子。他果然是拆了一个，然后黑棋他还补在这儿。他不愿意。对，白棋拆这个，黑棋走这儿。黑棋反正就想，你反正也迟早要回去。他这个好。这反正比在这强。对，我也觉得是。然后他下什么？弯了一下是吧？对，他弯了一个。好，然后接打回去。弯了一下，这个好处是什么呢？就将来可以拐吃这油蛙。有一点这个味道。现在就开始收官了，已经进入收官状。这个很大，要不然他就冲进去了。拐打了，冲进去。对对对对。那他不要走这个，他单走他怕这个后手了是吧？他是不是就把这个抠掉了？我要抠掉也挺大的。有可能，有可能。对对对。这个好，这个将来他可以这么收。对呀、小飞，这现在都是看着木了，每一步棋都是看着木。他目前显示胜率是黑棋85%，那应该还是有一定优势。但优势没有那么大。对对。这许家阳昨天刚赢了申真虚是吗？输了。他输了。他是这样，刚才采访里面说赢的是前一盘。他是跟申真虚连下了两盘。季后赛的时候。那看来是。一盘盘发挥的很好，一盘发挥的一般。但是看他今天棋确实下的特别清楚。定一个。然后白棋把这个蛙吃掉，断一下，断它一下。不知道，不一定便宜。这将来如果能先尖着再断是最好。这个蛙吃应该是官子很大的手气。现在已经就中间也没什么可下的，好像看起来，这其实就收不出什么木了。如果说那现在黑棋赶紧把这个收了吧。他震了。中间有个点，看来白棋还是有点薄有点薄。他就算往这走一走，你要不断的话，他可以靠就把你这个走给割下来。对，这是很大，但是黑棋白棋跟着要跟着硬。这判断得很清楚啊，这看起来就是准备比控了。他就看清了。那是这个没办法。然后再补一下。这个好棋啊。是它不是长的。以为是长一个。长完这好像还挺饿看起来。对对，长完接住这个段也不成立。这个呢就是你接住它可以多挖一点木棋。是的，这挺好的下的。好棋好棋。挖一个它也不走了。这它下的挺神奇，这感觉。它应该是打将吧，就读秒针了。估计是它靠了一下。那个。保留着一个将来是一分钟的保。他们后半盘好细，下的接上了吗？还没接，看他脚上是怎么收的。他就是这么收的。
就是、我刚才看刘老师这地方，不过如果这样的话也是个连环节是吧，也没什么这个节你不是，这个节你是有带风险的，一打错这靠一挤你死了。哦，那还算了，算了，那还算了吧。对，现在你的形势还不错，对吧？是，如果有必要的话，有可能能打一下。搬。对，是的。嗯。就现在真的是考验神经。嗯。就白棋可以不用损，不要收回去是吧？可以收回去。嗯。那么呢？接上先手，接住。那木损差好多。对，再拐也是先手。对，是的。黑棋反正将来也只能是这样。嗯嗯。但是白棋如果要这两木棋啊，要这两木棋呢，他这个就变成了先手。所以这个黑棋这个时候问白棋一下，还是挺巧妙的时机。不止两木吧？两木，我先侯关一个嘛。侯一个，然后他点一个。点我吃。吃，这里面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八木。刚才是一二三四五六，七十四木。啊，差这么多啊？哎，是吧？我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现在十八木对吧？18亩，嗯。刚才是你如果直接缩回去，一二三四五六七十四木。哦，那差四木，那还是差挺多的。差四木棋，那就不用说。因为这里面他等于全缩回去，现在让他自己做了两个。嗯，差四木棋不用说了，那肯定必须要这个木数。是，那必须得扛住这一下。那就白棋肯定得硬是吧？他先提了一下。白棋拐。嗯。对，就是必须要走，不走他直接就给你挤断了，靠了挤。然后挡住。打吗？对，打的。啊，这白棋脱先了。嗯，这就是打劫嘛。哦。打劫是这个。反正这个打劫双侯就给你扛住对对对对对是吧？对、嗯、对。但是现在全盘没有什么别的很大的目数。嗯。这个反正迟早要缩回去的。其实这个地方黑棋这个时候是可以暂时不用打，但是呢他这个打完以后我觉得他是不是有点想，嗯，这个有什么特别的招法吗？靠一个之类的。没有什么特别的招法。有靠这样的成立吗？嗯。不成立。没什么大用。没棋。靠这个他一般应该也没棋。嗯。没什么用。但是他有这个硬腿啊，他总好的。比如他虎在这里，对对对，嗯，虎一个他好像就有点难办了，估计他只能打回去，那这打回去被上面一个还他又难受。虎在这里，如果你要打这个的话，他还可以打劫啊。嗯，是的。你要瞅着的话，他这个靠应该就成立了吧？是的，嗯，这样就成立了。那这个还是很严厉的，所以白棋现在可能不太敢那个再硬。嗯，那他是要把这个给补掉吗？嗯，应该挖吃吧，要补掉这个。挖吃。对，他就是挖的。黑棋也可以先，嗯。黑棋先团了一下。哦，这提掉。他提掉，然后就把打这个劫。啊，对，提劫白棋长。啊，白棋还是有劫，白棋这边还有劫。是的。嗯、先把劫给他扛住。对，嗯、这个现在因为这干木还是很大的。对。所以必须要打赢这白棋。嗯。黑棋找了个什么劫？我看看。哦，他靠了一个。顶，他一边收官子一边跟他打劫，不着。哦，他这个是有道理的，他不能接。现在呢，就是这一段是个，从他可以跑、哦、跟这个有关系，对对对对对对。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还挺巧妙的。啊、哦，对。他如果打底下哦，打这个，然后长这个打吃。他可以先打一下。说如果说你这个没有什么关系的话，他可以把你兜死了。嗯。但是你这个先打一下，但是我打一下，踢掉，可以拐吃了，再打这个，啊，那你哪行啊？哦，我这儿差钱，看见，所以他这个保留他，我还以为他是有道理的，是有道理的，人计算好深远，计算好深远，他是有这个靠的手段，这很妙的，就完全没想到那边有什么联系，对对这件事情，有一个打的先手联系，所以这种戏就得看得特别细才行哈，真是，那他先靠着一下，又本身就是好棋，又还当劫材打、好厉害，这确实好厉害，好厉害。觉得棋下的好厉害。嗯，提，白棋冲了一个，提了一个，打一下，白打，这个有点接住了。你看，他人家下的多好。对呀、啊，
先靠完再接，先靠完再接，到处把你抠了。这个顺次序真的是没得说呀。这是确实是很厉害，徐佳瑶。估计他们两个人升到九段也是不日的事情，尤其是许家阳这实力这么强。嗯，迟早迟早。对，早晚的事情。早晚的事情。嗯。然后现在。然后白棋起了一个是吧？黑棋找棋。黑棋是挖，嗯，棋。棋掉。棋。棋棋。白棋在拐。白棋搬一个。反转。嗯，转。这搬有可能，一样不损。嗯。嗯。他提劫，他这脚上一堆劫财，这挡下的，然后这一段这个力，这边还有劫，所以说这个劫财黑棋应该是打不过白棋。劫窝就是感觉。但是呢，黑棋是不是就要收官就行？对对，收收官子呗，不着急。他打了一个，跳提劫。哦，现在还可以竖下来。是，挡了一个打吃，然后白棋提掉。这竖下来敢吗？他就是输了。哦，那这个走完一手好像还有棋啊，就将来是这样。长。这还是很痛苦啊，是。那就长呗。对对对。但这个地方不跑好像也不行啊，这个被吃了割了还是白来的，挺大的。嗯、他就底下怎么尖一个渡过是不是就可以？因为那白棋走一走，怎么还走成这样？嗯，然后断了吗？是不是？他应该还是断了。他去哪儿交换了一下，好像，去哪儿走了个次序吧，可能是挡了一个，然后白棋我看看他走什么了。黑棋挡。嗯。好像也没什么可走的吧，看来看去的。他。对呀、啊，没有什么可以走的。哦，他断了一下。啊，断了一下。刚才在几十手以前，刘老师说他要断这个。嗯。打一个。打出来。嗯。那你看，他还是贴了是吧？嗯。黑棋是。还急打，嗯，够狠的。够狠。这现在应该打劫不能再打了。这儿还欠个劫呢。没，他打劫是不要了，你这个。哦。就是说，但是他这个时候打完后，白棋带着的话，那些有些就不是劫了，全都是带响的，对对对、嗯，带着自己的龙的死活就不一样了。巧，结束，白棋接上，嗯，黑棋冲出来了，这是很痛苦的，被两个又割掉了，割掉，然后再提，嗯。再提白棋就继续打劫，胡顽强，要顽强到底，接上，提掉，哦，黑棋看这个把式，他应该是准备收兵，我觉得肯定是觉得已经够了，要收兵了，对，他就拐过了，啊，这个还是很严谨啊，就是这么简单的打了竖下来，很大呀，白棋还一补了吗？他靠了一个。中间，接住啊！嗯，终于补了。哎呀，这个是迟早的，反正他边收官一边打劫，你迟早还是要补回去的。挡，这为什么要挡呀？这本来难道有棋吗？这个应该没棋的。我想想。对啊，这没棋啊！哦，不，他这是怎么回事？这里面他应该是可以尖这个，尖一个拐，那我只能加一个吧。哎呦，加这个能行吗？好像不行，这是双活了，被长过去好像。走这个那就是成打劫了。对他就是准备要做个劫。嗯，这里面是有劫的。准备要做劫啊？那这个挖子本身是很大的一手棋、哦，这虽然是缓一细节、是的，但是呢，现在白棋因为形势不利的时候，他肯定是要跟你拼命的。对，嗯，现在白棋的脚上有劫，应该是没有变吧？拐一个，好像加一个不行，加一个爬一个这样，那就吃就完了。对，吃就收气就行了，就吃不进去最后。
这成双活了。对，嗯，那样这样不行。对。这还是有棋的，啊，是有棋的，这里面，然后什么也没看见，要不然就挡住了，嗯，立下来，下箭，箭住了。那这棋好像也没什么可收的了，他点一个，点一个他只能冲了，对，接上，拐一个，单拐，接上吧，是这样。可以数数步了，先收完吧，再收几步。好像没收了。没有收了是吧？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墨数啊。好。现在我们九老师说这是九颗子，十八目。嗯。那就是这是五颗子，二十八，二九三十，三十一。嗯。没错吧？嗯。三一三十四，三五三六三七三八三九四十四十一目。嗯。算它四十一。四二三四四四五四六四七四八四九五十五一万五三五四五五五六五七五二五九六四六一七一七二七三七十四目，嗯，七十四目，哎哦，这个还是先手，对，啊，七十五目，七十四目强一点点，七十四目强一点点，加上这个，哦，这是白棋做的，嗯，啊，七十四目强不到七十五，嗯，这个地方。就是，现在轮到白棋下，应该是对对对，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三四五十六七十八十九二十二十三，嗯，这块二十三目，对，你看那边多少目？这儿是吧？嗯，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正好三十，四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六七十九，五十一五二五三五四五六五七五八五九六十六一六二六三六四，六六六五六六。六六加二十三，八十九，八十九。刚才人家是七十五，那排名十几目，那差距还蛮大。那差的有点多了，差距还蛮大的。哦、是的，嗯，那十五目了都快有，差的有点多哈，就感觉确实是黑棋下的很清楚，我就觉得。对对对，好像每个局部都是很清晰。对，嗯，许家阳就是刚才采访还说，对，说的很谦虚啊，说的很谦虚。嗯，但看他的棋，而且这是快棋，因为每一个局部他几乎都没有什么问题。对对对。然后他还下的很精细，像这种地方挖完了，我们一般就感觉挖完了还不粘上。对对对。还本来以为他留了一个浆。挖完了他也不粘，你说？然后发现跟这边，哎，刘老师细腻的发现跟那个是有关系的，原来哈。他不仅是这边啊，包括是在这个脚上的这个定型，什么两靠啊，是一下各种的定型。对。先这个靠一手，然后呢，虽然看起来让你挖刺，但他还有接下来的手段。嗯。我觉得都下的都是非常好。他这个地方顶完冲断嘛，就双方本来围绕着这个拐的这个余位啊，在中间进行战斗的时候，他这边简简单单的就是进行一个转换，我觉得这个判断也是非常清楚的。没错，是这样。那么白棋刚才邱老师也说了，就是从这个地方，这个结果一开始以后呢，他就变成了黑棋胜率80多。对，是确实。那他应该是在确立了优势。就在尖冲的时候，可能还是黑棋55，那时候可能白棋也就是小小的还好一点。对。就当时其实尖冲的时候也还好，就是说可能是。稍转一点黑棋啊，那就说尖冲黑棋飞的时候呢，白棋不要去掏脚，掏完这个结果亏了，看起来，那就还是得压这边。那就是压一个算了，压一个拐一个或者怎么样？感觉对对对对对，走一个，他这底下不是还露着，这还没挡住呢。对对对，他、哦、还是有点借用的。对，还是要看着外面，确实这棋。所以刚才我觉得，黑棋这个中间这抢这个头确实，这个招法值得借鉴。我给大家再看一下，当时这个局面是这样，外面还是很空旷，就这个时候，在这边很厚，这个对，很空旷的时候还是。
就这里有个挂角，其他的纸都没有。这盘棋整体来说，我觉得许家阳发挥的是特别好，非常出色，确实。那么就是刚才我们讲的是山东队范廷钰战胜卞相一，那两盘棋是1-1，现在等于下成了1-1，是的，看来这总决赛还是很刺激啊，是的，那双方实力应该还是相当的，都能打进决赛，都是。刚才本来说这个顾景豪估计明天当主将，看起来许家阳状态这么好也不一定啊，谁是主将不好说，不好说，是当时的局面是这样子的，对对对，就这个时候黑棋抢这个头我觉得下得特别好，值得大家借鉴，就是抢了一个，然后白棋贴的时候再强行的搬，对，他这底下留了个后门，他不是很怕的。因为现在白棋再搬的话，黑棋还可以接着搬，对，两搬就肯定要抢头。对，就是白棋还是依然不太好动。没错，他当时这里花了一手棋在这里，这里特别厚实，这个时候就是在这边，这边在强硬的下法就跟这边厚实是相关的。对，没错，是因为这边很厚实，其实是导致白棋啊，这边没有。还是有一点薄的，是，然后他这边黑棋才敢用强，对，他实战是这样下，实战白棋断了一个，然后黑棋就直接把头藏在这里，感觉特别有劲儿，先手要马上下步就准备断你了，非常有劲儿，然后你不能啊，因为这地方这走其实也走不动，对、他就跟着走，或者顶一个他就跟着走，对。再往下走的越冲只会越损，感觉越损，而且大家不要忘了，就是这地方黑棋是有后门的，你这断不了黑棋的，是的，黑棋有后门，这个断起来那可就有点受不了了，这断一下受不了，所以他也没走啊，他就接上，这被人家拍进去了，我觉得这两个子挺难的，不过对你来说其实现在还差不多呢，对，其实也没有就差很多，好像一下子就不行了，那他走这个，他走的这一步，然后黑棋飞一个，不可能，是不是还是直接拐了跳出来，也有可能，那他现在应该是再研究一下，再贴有意义吗，再爬一个，对，我好像也我反正看不出白棋有什么好啊，看不出来白棋有什么好，不就下到这儿就不太会了，被人家飞了之后也，你说你直接挡吧，人家一贴、好像这棋形也刚好，那可能是不是就这样吗，就直接顶搬下去，哦，这样啊，强行一点，搬吗，那他就准备转，就转了，转到脚上，他就转了、这边还有一点借用吧，反正那他就转身了，但是这地方将来再跳起来很严重，这反正我抢个棋，不管你打架，我先把这个跳出来再说，这跳太大了，我觉得老师这么严厉啊，就我点这个，那我就不太会点这个，再讨论吧这件事。估计白棋可能这么下会比实战可能 会乱一点，对，会乱一点，会好一些。实战因为就是走完后就比较简明了，对，那人家就很清楚了嘛，人家这步棋呢就好像没什么用，搁在这儿，对，没什么用。这好像之后就不太对了。对，他虽然是。转过来吃了三颗子，但是被黑棋逼到之后，就白棋好像这边游一手，对，黑棋这边脚上也全是实地，他后来等于说把这个也抢到了，就走在这儿的，他不是，对对，也不是跳，因为跟刚才的情况不一样，对，跳完他白棋黑棋做活这边有拐的，刚才我们说了，是的那最后这盘棋的结果大家也已经看到了，就是直白的许家阳，我觉得是完胜了，直黑的许家阳，对，完直黑的许家阳是中盘完胜了伊林涛，这位江西队拿到了一分吧，应该说啊，最后还是要看明天的决战。没错，没错，没错。好，请大家继续关注联赛吧。好，那我们今天讲解就到这里，谢谢您的收看，再见。再见。